昨天，全台湾简直出现了各式各样匪夷所思的灾情。吹了1天1夜的狂风把火车重达216公吨、一共12节的火车都给吹翻了。还有台北市龙江路上，画面上这2只油桶被掉落的招牌给砸中，红绿色油桶歪头的模样在网络上爆红，不少民众跟着摆头弯腰来照相留念，苦中作乐。同时也提醒您，目前出现了台风的海陆台风警报，还有部分区域还没解除，出门在外仍然要小心。不过预计今天中午之前，警报就会解除了。